比赛主裁判傅明一星少爷，中超联赛第九轮长春亚泰的主场来迎战广州恒大淘宝，上场比赛已经正式的开打了。好球，古斯蒂一脚直塞，伊哈洛分到左侧，看看这边裴帅换到右脚，已经打门了，这球还是很漂亮的。嗯，其实这一步啊，打一下你的反击，因为毕竟这是我的主场。是，伊斯梅洛夫长传球，纵向的找前面，古斯蒂的球抢第二路点挑了一下，伊哈洛禁区里面左脚右脚的射门啊，这球，哎呀，刚刚说完啊，在进攻中还是要寻找一些办法。他还是用右脚捅了一下，定位球再掉下来，高空轰炸。也抢不到第二落点，裴帅的射门啊，射的压的不错啊，都是当不错的。对，这场地我们看，其实真的是没办法。郑智把这个球拼下来，现在又是郑智来禁区右侧传到中路，传的点不错，好球啊！门将把球爆了，乌雅科，但这个球啊，还是可能被对方的阿兰呀、啊，应该是碰了一下，碰到，打得很耐心啊。是，郑智。45度，向林鹏吊起来，头球顶到了阿兰，这球呢还是顶高了一些，不过这个配合已经打出来了，进攻呢已经展现出来了。对，李学鹏左脚勾起来，点不出的后点，在补头球的时候没碰到啊。啊，前点一蹭，后点这边应该是阿兰吧？对，阿兰找到了胡斯蒂，胡斯蒂在中路，好球，很好的分段控卫，有远射的机会，这次一脚远射的就飞向球门，但是比较正。来自于李光，这也是上半场李光上场之后啊，这个雨啊是越下越大。嗯，开场的时候的天还是相对来说比较晴朗的，好球，比较直塞，看看伊哈洛能不能跑动，中路有队友谭龙到位，现在还是伊哈洛内切，再换到自己左脚打门了，这回，哎呦，这球终于换到自己的左脚试一脚了，但是这回还是啊没有压住。胡斯蒂传的呢还是有一些针对性啊，对，有一些想法。是于汉超左路，哎，球给的不错啊，兜起来传到中路，头球点了一下，保利尼奥，这球是点射，而且是用巧劲瞄着左上角去顶，为球队啊带来了6座奖杯。啊，这次谭龙这球扣的不错，选择传球，伊哈洛，再转移到另外一边，好球，帅，直接交给了胡斯蒂，左脚打门，这球还是不错的，还不错啊，非常连贯流畅。到底是左脚抽还是左脚传呢？看一下，助跑，左脚打门了，越过人墙，还不错，增城扑得漂亮啊！增城注意力还是比较集中的、啊。是，哇，这球真漂亮！哎，这球看看，保利尼奥，保利尼奥，禁区里面还是在找空间，再分啊，很耐心，在右侧，海传的头球顶到了，那是高的呀，差那么一点点，是又是阿兰。这球，这球还是没有断下来，但是很积极。郑哲找到伊哈洛，这球停球之后转身了，再次再掉掉，还能射门，这球还是打偏了呀！谭龙啊，谭龙，这球已经很不错了。奥拉特，把节奏慢下来，再横传，好球，保利尼奥跳位、哎、再分，没有打门，再分到右侧，这边打门了，漂亮了，世界波啊，张林鹏漂亮，确实是。漂亮漂亮，张琳鹏的远射啊，这脚球是一个世界波的远射啊，感觉保利尼奥这块其实可以抽，对，但是还是很无私的完成了助攻，漂亮漂亮，从这个角度更加清晰啊，还有什么迎上正脚背，是定位球，落点不错，点不错，高点没有碰到啊，两名球员去抢点啊，这比赛是否能够赢风，但是要问一下现在拿球的伊哈洛同不同意，伊哈洛在右路，这球再回传过来，不错，这边是谭龙的远射呀、啊，那这一下第一下没有盲目的往禁区里去起，这一下是很冷静的。这段时间，不过我们看到亚太的这个控球啊，现在逐渐的还稍微好一点。哎呦，哎，然后有机会，伊哈洛平衡，这一个伊哈洛左脚射门，超大的力度、这个球运气太差了，还是被反弹回来了。太随意了，这球处理的很随意啊。伊哈洛真快，恒大这边看似应该是要有动作要换人了啊，谭龙哦，这边铲的哦，郑智这一下，哎，这一下裁判过来可能要出牌了，
也出示了正式的黄牌。哎呦，这一下没有碰到球，关键是没有碰到球啊！这是在亚太队的控球的进攻下来进行的比赛啊，很好，扛住了。看看这腰杆，哎呦，好球！分成给扑了，漂亮啊！没一切啊，这个时候没必要再跟对方按照这种高节奏去抢了。我拿到球，我就奔边线走。是。这时候裁判呢一声哨音结束了这场比赛，这样的话呢，在今天进行的本赛季的中超联赛第九轮。